虽然多次否认自己是未攀豪门，但吴千语搭上林峰后一身动辄过万的行头似乎说明了一切。相信您一定还记得吴千语林峰在美国签字领证的消息，虽然这消息是假，但二人向红毯发展的势头却越来越真。日前就有香港杂志爆出二人携手挑选海景豪宅，似乎已着手准备婚房的消息，而被吴千语相中的这套豪宅更是来头不小，竟是谢霆锋张柏芝夫妇新婚甜蜜时的爱巢。我说吴千语，你也真不怕走上霆锋和柏芝分道扬镳的老路呢？虽然吴千语对豪宅是难舍难离，但想当豪宅的主人林峰父亲却再度成为了绊脚石。听完儿子伸手要1亿买豪宅送女友，林爸爸真是当场惊呆了。没老爸出钱，林峰也只能与吴千语暂时租下霆锋隔壁的豪宅过过瘾了。吴千语这一开口就要亿元豪宅的超大胃口，似乎也让林峰有点吃不消呢。不过即使林爸爸肯为这位拜金儿媳出钱，吴千语进驻谢家大宅的梦似乎也难以实现了。您看，谢贤亲自发话为给两个孙子留下童年回忆，我们家的豪宅不卖了。吴千语，你还是趁早另做打算吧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